11题，三角形 GAE 相似于三角形 ACB。OK， 那 GAE 跟 ACB 这两个角都是90度 ，GA 等于 2，AE 等于 1， 然后 AC 等于 8。那我要求 PB 线段，好 ，PB 线段。好，我先可以求出 BC 线段，因为我知道说珠 A 线段比上 AE 线段会等于我的 AC 线段比上 CB 线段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珠 A 比 AE 呢叫做2:1 ，sorry， 2:1等于我的 AC 叫做8比上框框，所以 CB 线段第一个得到的是4公分。好，所以我知道这里叫做4了。那 PB 怎么算？你要求 PB， 你当然是要先求 AB 线段嘛。所以 AB 线段就等于根号的，好 ，AB 线段直角三角形，所以它是根号的4的平方加上8的平方，44 16 88 64 80，所以80又叫做16。16是4倍的根号5。好，这个大家应该都没问题了哈。再来第三个，我们来看一下 PB， 你知道 AP 比上 PB 是几比几吗？这是1跟4嘛，所以它叫做1:4，对不对？就是漏斗嘛， AP 比 PB 叫做1:4。所以呢，我知道4倍的根号5去乘上1:4，那就是5份里面的4份，这就是我的 PB， 所以答案就叫做5/16根号5。好，这个是21题 PB 的长度。再来22题，两个正三角形相似，那 BE 比 EF 等于 2EC， 所以我知道 EC 如果叫 1R 的时候，那 EF 叫 2R，好 ,EF 就是 2R, 那 BE 也叫做 2R, 所以这里是 2R,EF 是 2R, 所以这里也叫做 1R。好，我把长度都写出来了。那要求 CE 珠 G 跟 EBAG 它们的面积比。好，要求 CF 珠 G 跟 EBAG 它们的面积比。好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老师假设这里叫做一份，好，因为我们刚刚已经学很多次了哈，你知道它比它叫做1:2嘛，所以小的面积比大的面积叫1:4嘛，所以这里就会叫做3 ，OK 吗？再来左边，它比它叫做1:3嘛，所以面积比就叫做1:9嘛，对不对？1:9。那9份减掉这个小小的一份，所以这里叫做8份嘛，所以两个的面积比，答案就会叫做3:8。观念正确了之后，这些题目其实都可以很快的算出答案的。